和老公回农村改造老房子也有1年了，老房子从这样改造成这样，就是大厅这个木头和墙板还没有打磨上油。今天老公要把这些柱子和木板全部打磨上清漆。用薄膜盖一下，灰尘太大了。往下拉一点。好。人太矮了。等一下我来拉吧，你把这个扶住。口罩要戴好啊。好。不然灰尘很大。 我扔上去，你接得住吗？接着说，你扔好谁啊？咻！不要我接，你看。这个木头房子怕不怕地震？这种结构是不怕地震的，可以看8级地震。 杀油漆前，杀油漆后，我们一起来看看效果吧。